死秃驴，最近他开始踩我的底线了。老大，那你就别忍了，干脆干掉他。能干什么呀？人家还有一招如来神掌啊！我才不怕呢！那我把他胳膊全给掰断，我看他还如什么来神什么掌。 师傅，你什么时候走过来的？啊，刚来刚来，我来看看你们。发现我什么都没听见。你这个臭猴子，这点小事你就想压我的命？发现我什么时候走过来的？我来看看你们。发现我什么都没听见。这个臭猴子，这点小事你就想压我的命？发现我什么都没听见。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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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个臭猴子，
唔好咁眼瞓啦，唔好成日玩啦，你成熟啲啦，唔好企喺度啦，去休息就去休息啦。